第11届全国不分区及侨选立法委员选举，政党电视政见发表会8号晚间登场。但是要担任立法院院长，绝对不会是一个不适任的立法院院长，因为如果将来蓝白过半，这个立法院院长。 可能就是在他的政治史上曾经被提罢免过两次。每一个人都点名韩国瑜，我们不分区的第一名代表。我不晓得韩国瑜的魔咒，对于这些的政党具有这么大的心理的创伤。韩国瑜未来要不要当立法院的院长，那是由他来决定，由我们立法院的同仁来决定。两党在2016年都有提出国会的听证制度，民主进步党取得权力之后，却把国会听证 制度这样的一个政见抛诸在九霄云外，这样的民主进步党1月13号，大家还投得下去吗？蓝绿激烈交锋，话题依旧围绕国民党不分区立委排名第一的韩国瑜，民主党坚持走自己的路，提出5大政见，就看选民买不买单。高端的合约封存30年，这个蔡英文的论文的相关资料封存30年。 这个很简单嘛，你只要有国会调查权，真相马上出来，对不对？这群人，因看到这几年吵吵闹闹，看到这几年，那那个恶斗内底选举选了你一摆，但是因的生活嘛一点看起来无改善。这个物件就是中型台湾，除了中型台湾的执政党之外，咱必须要有中型台湾的在野党。时代力量是一个最认真、最专业、问政的政党。 这8年来，时代力量一直在各项优质立委评鉴上名列前茅。时代力量3位委员不止摘下冠军，更全数挤进前10名。反观同样标榜新政治的民众党，虽然有5席的立委，却通通榜上无名。时代力量集中炮火，对准国会第三势力民众党，其他小党专攻时事，吸引选民支持。小民参政，我8少年盟是全台湾最勇于生育的政党。我们的候选人当中就有3位。 是生养了3个小孩的三宝妈，所以我们非常清楚的知道，国家的政策当中应该要推动亲职互助合作的政策，才能够真正解决台湾少子化的问题。第一个，我们希望可以推动绿色能源，减少碳排放，来对抗气候变迁。我们希望尽快淘汰这个不安全的核电，避免核灾的风险，并用更永续、更安全的方式来发电。我们希望借由碳税。 来鼓励减少石化燃料的使用，开动法庭直播，让法官不敢乱骂人，不敢预设立场及恐龙问案，并且 能够准时开庭。各政党不分区立委候选人政策包山包海，还聚焦司法改革育儿议题，用泡茶又涩又苦来比喻政见，也让人印象深刻。用泡乌龙茶的方式去泡它，我对茶叶暴殄天物。我让茶汤又涩又苦。台湾双语无法党的政见就是废除 Clear， 把学科还给学科老师，把英文还给英文老师。 那眼见国难当头，所有的政党始终也束手无策。好，为此啊，我们就紧急提供青年创造时代的工具、干枯了，以及追上瑞士国民所得的方法。洪秀柱代表国民党选 总统洪秀柱主张和平统一，国民党说这个不得了，马上把洪秀柱换下来。所以简单说，在台湾这些的政治人物、主要的政党， 他们没有说要跟中国大陆和平统一。2024总统大选，中国战机频频扰台，薪资健保议题也成为发表会攻防焦点。呼吁应宣布台湾海峡为和平缓冲区，两岸的军机军舰 货不穿越海峡中线，世界各国的军机军舰也应该避免通行台海。全国台湾人民健保应该完全免费，例如免挂号费、免领药费、免开刀手术费。外头本来赔侪钱，吼，本来还佫扣掉食的甲大呢，扣掉2万块，剩差不多 剩差不多5到10万块啦，吼！你敢要爱这种政策，这台人绝对坚决反对到底。选战倒数计时，各政党代表卯足全力，要用政见抓住选民的心。华视新闻台北综合报道。
你好，我是宋彦明。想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紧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